新北市三重埔的县式宫的新农文化节是邀请到中国的拍铁花来表演。虽然讲是一场文化活动，也毋过煞引起着统战的议论。刘委会是表示讲，其实无下资格，拢已经甲抬掉啊。另外呢，伫中国的侵扰之下，咱的海巡署嘛来加强勤务，防止中国船爬过界来甲咱交叉。退三。 连江南泉水甲外界大陆船界赶走，捍卫国家的主权。不过中共继续对台文攻武吓。中国海警船对2014渔船事件了后，中国方面片面宣布伫厦门、金门海峡定定来执法巡查行动了后，到即阵已经清了金门水域有72摆。因应中国富贵休渔期展开，海巡署也加强护渔的勤务，来防范中国海警船的干扰。 近3年，澎湖渔民报案遭到海警船干扰，共8案。另外，从111年到今年4月，已经驱离越界大陆渔船3693次。国防部18公布查到中共主副战机甲无人机18架次出海活动，其中13架次超越中线，配合共南执行联合战备警巡，真正是两岸关系紧张。新北三重埔的新式宫17到23新农文化节，邀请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拍铁花、八音花甲音乐舞来台演出。 引发外界质疑有这个统战的疑问。多虑的啦，谁统谁都不知道嘛。宗教、文化、艺术的交流哈，我觉得不必要去考虑太什么统战啊。我觉得政府自己要有信心啊。为了让活动单纯化，我们对新社工邀请的表演团体做了相当多的审查。 删掉了一些和表演无关的人员，也不准从事和表演无关的活动。对着最近有上国比台团，说台湾政府宣布取消艺人欧阳娜娜中华民国国籍，终身不得入境台湾的影片。梁文杰讲，这个影片内容是挑工编罪，想要来使人社会对立，正在调查影片来源。也来处罚的言论标准也等待界定，处罚名单也伫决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